那我們還剩一首歌，你們猜是哪一首歌？明啊！你知唔知呢首歌呢？其實係我參加選秀節目嘅時候嘅初舞台。係冇錯，我知道，因為你 send 咗。我講點解我選呢首歌先啦。那麼我說為什麼我出舞台選這首《命運》？因為他節目組希望我唱粵語歌，我自己也希望唱粵語歌。我說他說你選一首覺得能打的粵語歌是什麼？可以打得贏嘅粵語歌啊！我二話不說，命運。我聽過你在演唱會也唱過一次，他是唯一一個這麼多年唯一一個可以真的怎麼說，真係唱到真的唱出這首歌的味道。不是啊！這除了我，咁你係我第二。但是你懂今天能夠伴隨着40多個管弦樂團，跟那麼優秀的歌手來合唱這首《命運》的含金量是多少嗎？那麼現在這一刻開始，你們用最大的歡呼聲來給我們，然後你們歡呼聲之後，我們這首歌就開始，好不好？準備，3、2、1。就反對，亦都跟你愛下去。猶如在大戰炮火裏，毫無懼色衝過去。誰狂怒，誰攔路，誰話我共誰不登對？無能力與霸權比賽，還是可比他多努幾歲？這晚了也過10年，仍然未捨棄。換個時代再一起，跟荊棘滿途全呼聲。這盼望很悠長，亦決心等到你等得起。連憑着耐性與骨氣，維持自尊撐過去。誰強人，誰長壽，誰便說勝利，擊不碎。寧願共你企在這裏，捱着當身邊只好死去。200年後再一起，應該不怕學人不服氣。誰人又可控訴也過10年，仍然未捨棄。換個時代再一起，等荊棘滿途全呼死。這盼望很悠長。唔捨得唱埋落去，我都唔捨得。咁點咧？咁點算？
算噴病或失憶，都爭口氣，從旁保護你。頑強地等，再過也個10年，等整個世界換風氣。到我唔捨得啦喎。力劫還是在一起，這種堅決無人可比。看戰事多悠長，亦決心打到尾。期待我哋嘅音樂上嘅合作 ，OK？心不死。